编绳必学秘鲁节的慢动作编法教程。线绳捏住，后边的开始围着食指往里绕，就这样一直往里绕，绕到想要的圈数为止。捏住，先退下食指上的线圈，然后把线头再穿回去，拉出来后开始收紧，一定是一边收紧一边调整，一直调整到满意后，秘鲁转运节就完成了。你学会了吗？喜欢的别忘了点赞收藏哟。